今天是庆祝我老爸生日的日子，全家睽违了好几年一起吃饭，来吃的是一家新竹很强的餐厅 Piccola， 这边有很多很特别的料理，而且每道都非常好吃，只能够推推。而今天不知道为什么还有牡蛎吃到饱，但是我跟我哥都不太吃了。哥哥也讨厌生蚝。我跟我哥都觉得牡蛎很像鼻涕，你觉得呢？